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海鸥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烤黑糖波波牛乳茶，扣糖的黑糖珍珠搭配顺滑的牛乳，混合着黑糖的清香，奶味浓郁。这款产品的原料有黑糖珍珠、黄金果糖、鲜牛奶、奶盖以及冰块。先在杯中加入80克黑糖珍珠，然后旋转杯子，让黑糖挂壁，形成张张的效果。另外在雪克杯中加入200毫升鲜牛奶、5毫升果糖，再加冰块到350克度线，一起将它雪克均匀，然后倒入杯中至8分满，最后加上打好的奶盖置满杯。撒上太古糖，喷烤成焦糖色，这样就做好啦。今天我们的分享就到这咯，了解更多茶饮产品制作以及开店干货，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小兔奔跑茶饮学堂，记得关注我们的哦，拜拜。